哎呦喂，狭窄了，狭窄了。谁还上闹钟了？这是哎，到哪睡觉呢？这么着急吗？这是不是刚几点啊？有表吗？你就看呐，我几点呀？这是要扎针的。是闹铃了，怎么耽误你睡觉了？到10点就没车了。来，谁闹铃？来，给我看看。来，给我站起来。坐下吧，坐下吧。第六排的胖子，举报你了。第六排的胖子，第六排胖子跟了我们10多年了都。哎呀妈呀，这会儿就要睡觉了，我陪他睡觉去不要。没事。